屏幕前的你是不是也经常在深夜被一阵突如其来的喘息惊醒？是不是在换季的时候总是担心咳嗽会演变成止不住的呼吸困难？当哮喘这个诊断结果出现在你的病历上面的时候，心里面是不是瞬间被焦虑和不安填满？各种关于病情的疑问和担忧翻江倒海。不要慌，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一聊，当你和哮喘相伴的时候，最重要的2件事情到底是什么？第一件事情至关重要，就是你得拥有一份全面而精准的病情评估报告。记住，是全面精准的评估。很多患者会说，我每次发作都去医院开药了，怎么还总控制不好？我可以告诉你，简单的症状描述和常规的听诊，对于判断哮喘的类型、严重程度以及背后的诱发因素，就像雾里看花一样模糊不清。等到症状明显加重的时候，出现反复急性发作的时候，往往病情已经比较棘手，甚至可能对肺功能造成不可逆的损伤。而全面的病情评估就像给哮喘做了一个全身扫描，可以把病情的每个细节都呈现出来。它包括肺功能，看看气道阻塞的程度，还有过敏原检测，明确是不是有特定的过敏原在作祟，还有症状日记，每天记下症状发作的频率啊，持续时间，有没有诱发因素等等。这些详细的信息都是医生制定个性化治疗的方案，判断病情控制情况的重要依据。如果没有这份精准的评估报告，后续的治疗很有可能事倍功半，甚至南辕北辙。做好评估才能看清病情。第二件重要的事情就是不要盲目用药，一定要科学管理。患者经常问，我要不要一咳嗽就用抗生素，或者感觉不舒服的时候是不是就要立马用支气管舒张剂？对于哮喘患者来说，盲目使用抗生素是非常不可取的。哮喘大多数是气道的慢性炎症反应，而抗生素主要是针对细菌感染，这种非感染性的炎症是没有用的。如果频繁的滥用抗生素，不仅起不到治疗作用，还有可能导致肠道菌群失调、耐药性等问题，花了钱却没有效果，反而新增健康的隐患。对于随便加量使用支气管扩张剂，虽然它可以快速缓解你喘息的症状，但是你过量使用可能会掩盖病情的真实情况，让你忽略了病情没有得到有效控制的本质。更关键的是，如果哮喘处于持续的炎症状态，仅仅依靠加量使用支气管扩张剂，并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反而因为延误了规范的抗炎治疗，导致病情加重。所以我们不能为了一时的症状缓解而采取那些弊大于利的做法。还有患者会问医生，我有哮喘家族史，我的病情会不会比别人更严重？家族史确实是哮喘发病的一个高危因素，它提示你的身体可能存在遗传背景上对哮喘相关的诱发因素更为敏感，更容易出现气道高反应性。但是这并不意味着你的病情一定会更严重，或者控制起来一定更困难。人体的气道是有一定的自我调节能力，通过规范的治疗和科学管理，可以有效控制炎症，减少发作。哮喘的发作可能只是身体在特定情况下的一种反应，关键在于我们要科学的认识它，而不是恐惧和焦虑。所以朋友们，当你被诊断为哮喘，你一定要记住，全面精准的评估病情是治疗的基础，而科学规范的管理是我们对抗哮喘、避免病情反复加重最有效的武器。大多数哮喘通过合理的治疗和管理都能够得到很好的控制，患者可以像正常一样的生活、工作、学习。时间和坚持是检验哮喘管理效果的最好标准。作为一名呼吸科医生，我深知每一次哮喘发作背后都隐藏着患者的痛苦和家庭的担忧，请相信专业的判断，更要拥有一颗积极面对的心。医学的进步是为了更好的控制疾病，提高生活质量，而不是让我们在疾病面前束手无策。愿我们都能理性的对待哮喘，科学的管理健康。